欢迎收听《醉玲珑》第137集。御寒雪冷轩辕台。三雪清碎，打在碧彩金辉的琉璃瓦上，薄薄地盖了一层。冷风吹过，直往人脖子里灌，刺骨的冷。转眼已入三九严冬了。魏宗平掀了帘子进了尚书省直房，炭火的暖气迎面扑来。殷坚正面前叠着一摞宗卷，从案前抬头，见是魏宗平，起身道：“魏相。”院里的细雪随着帘子的起落灌进一片，吹得这声音不冷不热。魏宗平并没有注意到抖落大场上的雪，将几分诏令递了过去。看看，这个月又是丝绸，丝绸折凤，自古哪一朝听说过？又逢年节，群臣非议呀，舆情看也不看，这算什么事儿？殷坚正接了诏令，翻看了一下，说是舆情难平，不过是造出个声势罢了。但凡中书要员，有几个只靠俸禄度日？折俸只是委屈了那些品级小的官员，但若说委屈，现在看来倒也未必。价比黄金的丝绸从内廷一放出来，便被坊间商号哄抢一空，始终抬着高价不落。官吏们所获之资，比起原先的俸禄分毫不少。接着西晋废除禁令，只要严冬一过，中原西域必定车履不绝，商路通畅，西域那边也无话可说。这还真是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，应对的天衣无缝。但最令人恼火的不是这个，郑考司奉圣命督察户部，不但今年的钱粮奏销屡遭审核，历年来的账目也一一清算，查出的亏空已是在所难免。不过所幸一月前御史台派出去的监察御史几乎全部未见寸功，各州郡早有准备，任谁也查不出端倪。雪这么大，就几分诏令，还烦魏相亲自过来，让人送来就行了。这是客气话，魏宗平当然不是为了这几份诏令来到尚书省。王爷的病已经无大碍了，可有什么说法？战王静养了这些时日，按理说应该好得差不多了，可至今不曾见他们。殷坚正将眼睛垂下去，似乎继续在看那些诏令。他是早已见过战王的，战王只是有人想见，有人不见罢了。不是一天两天的病根，想必还不是很好，我们也不好去打扰。多事之时，我这里忙乱得很，还没去给王爷问安，不比魏相这般轻松。魏宗平道：“入了年关，各部都忙，我也不得空闲呐。”殷坚正抬眼看看，那也总比我们好，至少皇恩浩荡，魏家的族人门生都奉公廉洁。魏宗平终于从话中听出些不寻常的味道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殷坚正也不多说，就是一笑。皇上对魏相的倚重，人人都看在眼里，恭喜魏相。魏宗平直起身子，你这是说我魏家奉他为主？殷坚正道：新主临朝，趋前侍奉，这也是明哲保身的上策。皇上六亲不认，连凤家都动到了，却唯独魏相府下安然无恙，可见圣眷优渥呢。这魏宗平语塞，这次清查亏空的旨意一下闹得满朝沸扬，那司维云奉旨办事，铁板样的连滴水都泼不进去，奏销的账目往他手中一过，立刻便知对错。按以往户部的惯例，只要私下打点好部费，差不多的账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也就过去了，偏偏司维云软硬不吃，真金白银送到眼前。他在郑考司官署前搭设高台，凡有贿赂便命人送到台上，下面列出何人何时所送，跟着便是此人亏空的数目详情，为此不知得罪了多少人。亏空清查不到十日，便听说司府失火，一座府宅毁了小半边儿。
隔日，司维云照常办事，面不改色。正考司的高台上，除了那些重礼之外，跟着便多了些其他东西，有暗器，有刀剑，上面就写着何时何地所欲劫杀。平均下来，每隔三日，高台之上必然多出新的东西，但司维云始终毫发无伤，出入从容。唯有中书各处的亏空接连遭查，一连串的官吏深涉其中，情况激烈，可见一斑。但就是这样，魏家从族人到门生，不过隔靴搔痒的办了几个无关紧要的人，让魏宗平也是很意外，一面暗松了口气，一面却又费解，难道真如殷坚正所说，圣眷优渥？皇上究竟是个什么心思，老夫也正琢磨不透。殷坚正微微冷笑，哼，皇上的心思想必魏相比谁都清楚。不过魏相可也别忘了，令郎还有几十万的亏空在这里。想起独子魏谦，魏宗平心里一阵紧，白发丧子，哀莫之大。殷坚正这话着实令人恼怒，当即便拉下脸来，人都不在了，一了百了，提这些干什么？殷坚正一点案上的诏令，魏相难道没看见？皇上可是连死路都不给，人死了还有父母儿孙子弟亲友一样追讨，杀人不过头点地，这追债却追到阎王爷那儿去了，令郎安生得了吗？魏相当心还要死人还债。魏宗平弗然不悦，老夫的事何用你来操心？且不说殷家和魏家本来也不算和睦，就为近来的事，殷坚正认定魏家吃里扒外，比他更火大，当即一拱手，既然如此，魏相请便。魏宗平也是火爆脾气，拂袖而起，怒道，各走各路，告辞。门帘被一把掀起，哐当掷下来，连风带雪扑了半室。殷坚正狠狠地将手中诏令一掷，起身向外喊道，来人，备车。小雪未停，飘飘洒洒地打着旋儿落下，车马已经走了半天，殷坚正心里的火气还没有消。快到战王府，他随手一掀车帘，忽然喊了声，停车。马车停在原地，前面一座青石拱桥上有人站在高处，他下了车，快步往桥上走去，到了近前叫道，王爷。那人回身竟是叶天湛，散雪纷飞中，他身披一件纯白色的鹤氅，腰间玉带轻扬，俊逸的脸庞隐带消瘦，身形略薄，他肩头落了不少雪，看起来已经在这里站了有一会儿了。王爷，天寒雪冷，你怎么站在这儿？叶天湛见是他，微微抬头示意，殷坚正便往桥对面看去，那边正是上酒坊中最繁华的商市所在，三千余寺遥望如一，这样的雪天里依旧车马拥行，川流不息，行人中有不少外州商贾，更不乏胡商，一批批丝绸出入运送，忙碌非凡。殷坚正叹气，这还是雪天儿，又近新年，前几日人还要多，为抢购内廷丝绸，各地的商旅都来了一哥。叶天湛并没有如他一般望向上酒坊，目光沿着细雪轻盈，看向银装素裹的大江远山，桥边一枝寒梅，求枝伸展，雪染香冷。商旅繁荣，物货流通，将给我天朝子民带来丰姿厚利，使我国力昌盛，天威远扬，区区西域小国，现在还需兵逼利诱，不出十年，不出十年，他们会心甘情愿地对我天朝俯首称臣，再想座谈条件也没有资格了。殷坚正不料他想的是这个，说道，王爷，但是现在……叶天湛眼中神情随着雪落渐渐冷下来，你方才说已近新年了，
阴间正道：“是没几天了，但看他们的意思，至少正考司不封印，也没有年假，这样一来，这年还怎么过？”叶天湛道：“我早便说过，这个年谁也别想过了，他们怕是忘了。一哥城甚至天下的财商到底是握在谁的手里？传我的话下去，从今天起，哪家商坊若是再购进一匹内廷丝绸，九州八方殷家名下所有的生意都与他一刀两断。哪个官员要是再卖出一匹折凤的丝绸，以后便也不用再来见我了。”殷坚正大喜：“王爷，臣早就等着你这句话了。”叶天湛脸上却没有丝毫的愉悦，握手在唇，轻轻咳嗽，蓦然转身回府。殷坚正想起来战王府所谓何事，与他并行，将方才与魏宗平的情形大概说了说，而后又道：“魏家终究是不可靠，这次弄出个丝绸折凤来，说不定便是魏宗平泄露了关键。”叶天湛脚步一滞，两道剑眉便蹙起，声音冷淡：“魏宗平还没有那么大能耐看出这其中关键，你高估他。”说完这话，他便举步上了车。四周隔绝了风雪，突然安静得很。叶天湛靠在车内闭目养神，心里却诸事翻腾。终于和魏家闹开了，虽说有些早，却也正中下怀。魏宗平今天敢说各走各路这样的话，想必也是以为浩帝真有笼络的心思，而若不是太了解浩帝，他也几乎以为这是一手反间计。但他却清楚得很，浩帝不动魏家，这是替他留着呢，留着这些胡作非为的门人子弟，也留着那个搅风搅雨的王妃，他在等着他自己选，是选择继续放着这个硬被塞来的包袱，还是忍无可忍亲自动手收拾，让满朝文武齿寒心冷。知己知彼呀，这确实是个好对手。但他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他身边有人更加了解自己，这才是令人足以致命的弱点。想到这里，叶天湛心里一阵烦躁，为了王府在书房中静不下心来，便信步踏雪去了静慧那里。步入回廊，便听到欢快的笑声，垂帘刚掀起，一个小小的人影跌跌撞撞冲到眼前。叶天湛眼疾手快，一把扶住小人，免了跌跤，抬脸看了看他，咯咯的笑。原来是元修刚学会了走路，正乱跑，后面的侍女们怕他跌倒，赶着来扶，没想到叶天湛进来，险些也撞在了一起，急忙跪地：“王爷。”乌条低垂，袖薄长衣依次委地，叶天湛挥一挥手让他们免礼，抱起元修。元修前些日子认生还有些怕他，现在已经学会了叫父王，攀着他的脖颈连叫了两声。静慧上前见过他：“王爷别让这小魔星缠上，快些暖暖身子，还有些咳嗽，再着了寒气可不好。”他将元修抱过来，素儿替叶天湛掸了身上的雪，奉上香茗。院中雪落纷纷，屋里温煦如春，麒麟铜炉里丝丝银炭烧得正暖，空气中散着木樨枝的淡香，几分疲乏不觉就松散了下来。叶天湛舒心地深吸了一口气，面前静慧的脸被炭火映得微红，那抹青霞般的浮韵让她看起来有种娇媚的韵致，海棠色的重颈罗裳，雪凝般的肌肤，她正拿了一个冬梨亲手削给她，梨子水灵灵的薄片自她的指尖落下，翡翠一盏，仿佛一片白石沉入碧潭深翠，她就像临水的一株虞美人，婉约而娴静。看着眼前美妻娇儿，听着外面稀稀疏疏的雪声，叶天湛忽而起了兴致，转头吩咐道：“来人，去取府中藏酒，难得好雪景，应当围炉煮酒，把盏赏雪才是。”
素儿忙答应着去办，过不多会儿却匆匆忙忙回来，酒没有拿来，只悄悄地将静慧请到一旁说了几句话。静慧听后似乎有些惊讶，皱眉不语。叶天湛正将手拢在炭火上取暖。什么事儿？静慧勉强笑笑。一点小事，也没什么，我去看看就回来。叶天湛也不追问他。素儿。素儿见他问过来，不敢再瞒，跪下求道：王爷，求您和夫人救救桃儿，他快要让王妃打死了。叶天湛抬眸：怎么回事？素儿犹豫，静慧道：是我不好，没约束好下人，桃儿忘了规矩，那天错叫了我一声王妃，我过去赔个礼就行了。叶天湛眼角冷冷一挑，抬手便将那香精拨前掷进了血炭，火星飞溅落了一地。请继续收听《醉玲珑》第138集。击浊浪兮风飞扬。